欢迎收看《天下被网罗》，我是姚翔毅。大家好，我是安东。这个今天的节目啊，首先还是要跟各位介绍一下江歌案的一些最新的进展。同时呢，现在又到了一年一度的这个电影贺岁档期了。今天啊，咱们也想和各位一起来说一说电影《芳华》，因为有人说啊，说这个冯小刚导演啊，终于是这么多年以后，又带着自己的电影杀回了自己在当年缔造的这样的一个阵地当中。但其实呢，也有影评说冯导只是在属于自己的传奇当中，在还原属于自己的故事。我们首先一网打尽。首先来看一个新意见的出台哦，就是随着内地还有香港啊、澳门地区联系的进一步加强了，那有很多的海峡两岸的人员往来也越来越密切了。那么越来越多的港澳台同胞来到内地学习、工作还有生活，那最新的一份意见就规定，在内地就业的港澳台同胞呢，是都可以按照住房公积金的管理条例还有相关的政策规定缴存住房公积金呢。那像是这个缴存的基数啊、缴存的比例啊、办理的流程实行还有内地缴存的职工都是一致的，所以政策呢是由上到下，就是不分不一样的区域来的朋友们都可以享有一样的福利。嗯，这个也是把这个港澳地区的啊，这个把这个一些这个来内地就业的人士呢，纳入到了内地的福利系统当中去。以后呢，我们都是五险一金的大家族的成员了。嗯，更亲密。日前呢，这个保利进行了一场夜场的拍卖。夜场拍卖的内容啊，都是一些名人字画，古代的一些这个画作啊。最后的成交价格呢，我看了一下都不低，但真正成新闻能上头条的，还得是属于咱们这个齐白石啊，白石老人。人家呀有一套这个山水十二条屏，最终呢是居然是以8.1亿的天文数字成交啊。如果再算上佣金的话呢，一共是9亿3000万。这套山水十二条屏呢，也由此成为了目前全球最贵的这个中国艺术品。当然了，据说这个一共就两套啊，全世界就这么两套，另外一套呢，现在是在重庆的这个博物馆里边，所以它特别稀释吧。这个让人难以想象啊，确实好花10亿买一幅画，很多网友惊叹说：“哎呀，说这个买画人太有钱了，钱不是大风刮来的？难道别胡说啊？大风刮来的，我也不舍得用它来买画啊，对吧？”其实呢，我看了一下这场保利的这个夜拍啊，我看了大部分的文字直播，夜拍时间很长，一直拍到晚上的12点多。这个白石老人的这组作品呢，是在整个拍卖过程当中啊，中间的位置亮相的。这个位置其实一般比较好啊，行业内人士都说，一般在这个位置亮相的作品都容易出高价。为什么呢？因为再早一点的话呀，这个各位买家没有充分的热身啊，这个不是。就一般来说不够疯狂啊，这个再晚一点呢，10点一过啊，就困了啊，没有心情再玩命拍了。当然了，我们也不得不说，就是在白石老人作品之前拍卖的这些作品啊，都已经很厉害了。我看了一下起拍价全都在100万以上，一口怎么也要叫50万。但是就是这样啊，这个山水十二条屏一亮相，还是把很多人吓了一跳，起拍价就是4亿多，一口价至少要叫1000万。我们只能说啊，还是那句话，就是贫穷限制了我们的想象。哇，那真的实在是有很多事情啊，就是如果你要想象的话，很多人说啊，那就是透过这 WiFi 来想象一下，去查一些资料。好了，转得很硬，但是要跟大家讲，这是一个福利啊。这就是中铁的副总经理，他就跟大家讲啦，WiFi 全覆盖今后将会推广到全部的高铁，这故事是怎样？就是他就讲了，最近这个京沪高铁复兴号实现了 WiFi 全覆盖，这个今后将会推广到全部的高铁上面。也就是说，以后你在搭高铁的时候，不管你到去哪边的话呢，都可以随时连上网了。而由于说现在中国铁路乘客体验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包括像是这网上订票、微信支付、自助进站啊、互联网订餐等等，很多都是需要用到网络的，也因此像这样的普及化，未来也将会变得是更顺畅了。对，我们再来看看纽约时报。纽约时报前些天啊发表了这样一篇文章，讲述了贾跃亭从事这个从这个事业的风光啊到债务缠身这样的一个转折啊，还说啊说他现在呢已经被法院列为了这个失信被执行人，也就是我们俗称的老赖啊等等，这些事儿都说了。这篇文章呢引起了不小的关注啊，当然一方面呢是因为啊这个贾跃亭呢以这样的一个身份上了纽约时报，另一方面呢很多人也在关注什么呢，就是这个纽约时报称贾跃亭为毁誉参半的科技
技巨头，哎，这样的一个称呼觉得挺有意思的。其实我个人对于毁誉参半这样的一个称呼呢，一点也不觉得意外。而且我知道啊，其实对于贾跃亭这样个人的讨论啊，早在《纽约时报》这篇报道之前很久就已经有不少的这个专家学者，这个商业圈里的人都已经讨论过了啊。我记得有一些这个学者呀、啊，在这个论坛啊、各个场合啊，都在劝这些这个我们啊，说要理性的看待贾跃亭这个人以及他所一手缔造的这个乐视帝国。为什么呢？一般学者就说我们不能全盘的推翻和否定他们，我们必须要承认，就是贾跃亭以及这个乐视出发点以及初期的这个经营理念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只不过随着集团变大，这个贾跃亭啊失去了战略耐心，野心呢极度膨胀，他这个摊子铺得太大，所以才导致今天的局面。所以呢，说他是毁誉参半其实没有错啊，也要肯定贾跃亭他还是有很多才华的。我今天啊还看到一条消息，也想跟各位分享一下，说呀，说日前贾跃亭在洛杉矶这个法拉第未来总部召开内部动员大会，在这个大会上呢，他就说呀、啊、说这个已经完成了10亿美元 A 轮融资，他还宣布说要亲自挂帅 CEO 与首席产品官，他同时表示说接下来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全情投入，要颠覆世界了，将电动车体验做到极致，绝不可以放弃伟大梦想，绝不容忍我们的公司变成一家平庸的公司。说实话啊，黑了贾总黑这么长时间，我也都黑出感情来了，所以在这个时候听到了这样的消息，我简直觉得就是个励志的故事，难道不是吗？对吧？你说贾总在国内连火车飞机都已经不让坐的人，在美国人家又融了10亿美金，还有比这更励志的故事吗？网友就说老赖有钱了，老赖有钱了，他要还钱了。但是这后续我们还要继续看下去。接下来跟美国方面也有关系的，就是美俄之间的这元首的通话了。14号的时候呢，两国元首是已经通过话，17号又通了话，而这一次好像这关系又更紧密了。因为这一次是普京呢要谢谢这美国的中央情报局向这俄方提供了这情报，让俄方避免了一起恐怖袭击。这一起事件是这样的，当时有一个恐怖袭击的情报呢，这目标是这个喀山大教堂，这是这一座19世纪的俄罗斯东正教教堂，这也是圣彼得堡的一个标志性的目标。那这 CIA 就向俄方提供情报，也让当地避免了这一场恐怖袭击。而立刻的，您看到画面上就是这个俄罗斯联邦安全局 FSB 呢就说了，在16号的时候把这些恐怖分子啊都抓了起来，还有把这些武器也全部都扣留住了，大量的爆破物啊还有这极端主义的文学都被没收了。我听说之前那个普京在记者会上就说他跟特朗普都互相指呼名讳，两个人交情真的是好到不行，看来这次两个人又更走进一步的关系了。当然了，这个美俄两国之间呢有了很多的纠葛啊，有很多这个目前还在调查事儿，但是我觉得在反恐这个议题上啊，两国这个紧密作战啊，分享情报啊，这是很必要的一件事儿。我今天啊看到一个消息说，这个美国国防部承认啊，说其实他们以往这么多年每年都会耗资超过2000万美金去调查什么呢？ UFO， 也就是外星人。咱们先去看看片子吧。There's a whole fleet of them. Look on the ASA. My gosh. They're all going against the wind. The wind's 120 knots to the west. Look at that thing, dude. That's not our LNS, though, is it? It's not. That is our LNS, dude. Well, if there's a weird thing, it's rotating.I am absolutely convinced that's all there is to it. Do you also believe that UFOs have come to Earth? There has been and is an existing presence, an ET presence. And I spent millions and millions. I probably spent more as an individual than anybody else in the United States has ever spent.
说实话啊，把这个2000万美金啊，隐藏在这个6000亿是吧？6000亿国防预算当中去，这不是一件难事儿。当然不是说呀、啊，这6000亿就很多。对于美国这么一个大国来说，6000亿国防预算正常。主要呢是这2000万真不多啊。所以看了这条消息以后啊，我就很感慨。我说原来那些听起来特别神秘、特别高大上的科学呢，其实距离我们并不遥远，对吧？也不贵嘛。对，咱们中国的网友每年双十一的时候少购物1个小时，我们省下来的钱用来研究这个 UFO 啊，我们很有可能比美国人先发现外星人。就 hi there， 就跟外太空打声招呼。但有人说这外星人还是一个虚拟的概念，但是在这地球上有很多虚拟的事情啊，真的是最近还是蛮夯，像虚拟货币。你看哦，就是在这全球现在大行其道啦，有英国的房地产的发展商啊，之前他就发售了这旗下有一栋的这独立屋，那买家就是以比特币来支付楼价。据报这买家就是一名比特币的矿工，那这矿工就是在网络上一直去挖比特币嘛，他大赚了一笔，他以相当于35万英镑的比特币成交了这栋房屋，那也成为英国首宗以比特币交易的物业买卖。不过跟一般的物业呢交易是不一样，因为比特币的话它价格波动比较大，所以买家他不用先预付定金，而是在交易当天用比特币的价格一笔性的来过付款。对，所以好多人说啊，说这个新闻的看点在哪儿呢？当然一个看点是现在比特币啊能够这个上市去买东西了，对吧？人们买房子都可以了。再有一个呢，就像刚才小雨说的，比特币这个东西啊，它这个价值波动很大。之前不是咱们也说过吗？有这个专家预测说，将来无论它怎么波动，最终它的价值将会归零。等到归零这一天的时候，这个买家就赚了，你一分钱没花就拿一房子，多值啊，对不对？好，我们再来看这么样一条消息啊，韩国梨花女子大学医学院附属木洞医院有4名婴儿在接受治疗期间相继死亡，最近出了这样的一个事儿。那根据了解呢，4个呢都是新生婴儿，他们在保温箱当中接受心肺复苏急救期间死亡。这个主治医师还有护士呢都表示啊，说死因不明。而家长则表示呢，当时他们发现这个孩子的腹部有胀起、有呼吸困难这样的症状。医院方面呢是这么说的，说将会尽快的协助调查，跟警方配合，警方呢现在也已经介入了，并且呢已经让法医对于死亡的婴儿进行一个尸检。这个医院这边是说呢，说很有可能呢是比如说细菌感染，再有可能呢可能是这个设备出现故障等等这些原因啊。但是呢我们看到有媒体表示啊，此前其实在印度也发生过类似情况，当时最终经过调查以后是什么一个原因呢？原来是因为医院欠费，导致向医院提供服务的公司中断了这个液态氧的供应，造成儿童窒息死亡。希望这消息赶快查出真相，因为这些新生儿的父母都很焦急等待的。接下来要来看到的是，很多球迷啊都说哇，心有一点难受啊，因为这著名的球星卡卡他是宣布退役了。Special day for me because the whole day keep reminding this past 3 years everything that already happened in this city with this club with everything. So today is just U2 into the area, headed off once, unable to clear, and that's it. Hmm.这也算是一代足球上的巨星啊，传奇人物啊，也是这个，他的属于他的时代落幕了，这个退役了，某侯宝呢也得选其他代言人了啊。这个啊，我们快速看一下网友还在关注哪些消息。日前，沈阳警方在办理一起传销案件的时候呢，在当地的一所民房当中搜出了大量的现金，有多少呢？只见这个民房啊，这个柜子里边、保险箱里面、纸箱子里边全都是钱。哎呀，清点这些现金呢，可算是费了老劲了，用坏了3个点钞机。最终呢，证实啊，说这些现金足足有2亿呀、啊。根据初步了解呢，是这个传销的头目的亲戚在过去几年里边陆续的偷偷的把这些现金一点一点的搬到这个房子里边进行看管啊。看了这个消息以后，很多网友都说，我们打击贪污腐败这么久了，老是这个打老虎拍苍蝇，可是万万没有想到到了今天
居然还有质量不达标的点钞机，说是哪个牌子的，我现在就给你曝光。同样网友也很关注还有这个消息哦，大家最近在网络上面传这个文章，因为要悼念着诗人余光中，他离世了嘛。那有一篇叫做写给未来的你呢，迅速的走红网络，因为这一篇文章也署名余光中的，那很多社交媒体都以这个文章来悼念余老先生。不过随后呢，这余老先生的家属也声明了，这其实作者呢，他是一名叫做张梅的广东女作家。那张梅女士她接受媒体的采访的时候，她就说啊，哎，自己的文章被误认为余光中的作品，现在成为新闻当中的焦点人物，他其实也蛮困扰的。他说为什么要跳出来澄清呢？如果现在不澄清的话，以后人家就会说是我抄袭余光中的。那这篇文章他就回忆是当年呢，有一个叫现代家长报主编向他约稿，而他花了一个多小时的时间才写出来的。所以网友们，现在如果您在上面在网络上持续在传递这个文章，不要再搞错人啦。嗯，没错。好，我们说了今天的这个一网打尽啊，稍事休息一下，广告回来呢，就热点的话题我们一起来聊一聊。我们要跟进的就是江歌案庭审进入第六天了，检方现在是建议对陈世峰判刑20年。检方说陈世峰蓄意杀人，而他的行凶手段是极其恶劣的，完全没有反省，而且他的目的就是要杀刘星。而法官给出20年有期徒刑的判处建议，主要给出了7个的关键因素。首先我们来看到是陈世峰，第一点，他行为恶劣，江歌脖子上有12处的伤口，而主要伤口从右到这个左刺透的，这深度是达到6.5到8公分。那杀人的动机第二点是非常的强烈的。那第三点，陈世峰行为很自私。第四点是给社会带来恶劣的影响。第五点呢，是陈世峰是有计划性的杀人行为。第六点的部分，如果说刘星开门的话，检方推测也会强制开门杀了刘星。第七点是行为具有报复性的，没有悔恨，而道歉也只是形式上的。其实讲到这一些，今天进入庭审的第六天，我们的记者李淼在前方他有他的观察点。主要我们要看到是日本检方为什么要把这求刑量定在20年的依据到底是什么呢？来听听看李淼怎么说。检方也解释了一下他求刑的这个根据，是因为我们知道在日本的法律上呢，通常杀人罪的话是有死刑和无期徒刑，还有这个有期徒刑，叫パネルください。我们来给大家解释一下这个，首先呢，杀人罪最高是死刑，那么接下来是无期徒刑，那么再下面呢，因为他这次是杀人罪和恐吓罪并犯，所以最高是22年。检方也是这样强调说，这次的这个行凶过程当中呢，可以判死刑，也可以是无期徒刑，也可以是杀人罪，最高22年。但是呢，从过往的案例上来看，因为检方认为呢，毕竟是这次他行凶的对象是一个人，而且呢，从这个其他的角度来看，这个嫌犯陈世峰呢，他并没有存在精神上的问题，而且呢，江歌本身呢是没有任何问题，完全是非常无辜的，所以从这些角度上来看，就认为应该对他求刑20年。对，我们也再多跟各位介绍一些这个在案件庭审过程当中的一些这个细节等等的一些进展啊。这个日本检方啊，对于陈世峰之前庭审所做的这个陈述和辩解呢，是予以全部否认的。为什么呢？比如说啊，检方认为这个陈世峰去江歌的家中，他带有换洗的衣服以及威士忌酒等等这些细节，其实这些细节检方认为说明陈世峰对于自己的行动是有预判，是有预期的，是去提早埋伏的。另外呢，检方推测陈世峰在事发当天下午去这个去学校，因为呢有证据已看到他这个刀是在学校拿的，所以检方因此推测呢，这一点和陈世峰之后行为以及时间推进完全不冲突。那至于说陈世峰本人说刀是刘鑫递给江歌的，或者说刀是江歌的，首先检方认为刘鑫证言否认了这一点。第二，警方录音电话显示刘鑫当时精神状态非常不稳定，不可能做出这种行为。而事发之前江歌的通话记录也显示他完全没有预料自己将会处于危险当中，因此也没有带刀的理由。
而有关于陈世峰表示自己是误伤江哥，就像刚刚小英也介绍了，检方表示江哥身上有多处是受到了刺伤、割伤，陈世峰明显是集中多次刺向江哥的脖子，而绝对不是无意刺伤。而其实在这一天庭审的第六天的时候呢，陈世峰向江哥的母亲下跪磕头致歉，但是江妈妈她给出一个答案，她不接受。是这样子的，陈世峰向法庭进行最后陈述的时候，他说他对江哥还有刘星两位受害者的歉意是无法用言语来表达的。他是这么说的，他说我在人际上用这种卑鄙逼迫的方式是错误的，在江哥这件事上我曾经有很多机会是可以刹车的，但是多次的错误判断导致现在的结果，江哥妈妈我已经无法用对不起来弥补，我对你造成的伤害是无法愈合的。那么之后陈世峰向江哥母亲下跪也磕头，但是江哥的母亲非常激动地说我不接受。那江哥的母亲律师带江母做陈述的时候是表示了现在的希望全部破灭了，陈世峰杀了江哥我活不下去，也包括了我的母亲，所以说他杀了我们一家三代人。而陈世峰在杀害江哥之后没有一句是真正反省的话，所有的表现只是在为自己开脱的。那另一方面呢，其实在江母的部分他也很感谢所有社会帮助过他的人，在二十号判决的宣告当天，他也即将要举行记者会，要向社会表达关心哦，要向这些帮助他的好心人表达感谢。因为408天了，他的思念、他的疼痛，什么时候才能结束？其实这个句号可能永远不会来。嗯，这个当然了，这个案情呢是复杂的，而且审理还没有结束啊。刚刚我们俩这个热热闹闹说了这么半天啊，什么20年呐，这个那个的，但是大家一定要明白一点，就是现在只是检方给出的对于江哥对于陈世峰量刑的一个建议而已，并不是最终的这个决断。这个今天啊，有这个法律专家呢也在微博上面给我们普及了很多知识，还分享了他的看法。他就表示说啊，要治这个陈世峰谋杀罪呢，其实也有一定难度的。这个法律专家呢分析了一下啊，说目前其实比较棘手的一个就是这个举证问题，因为呢其实检方手中呢是缺乏直接的非常有力的证据来证明陈世峰有杀人的行为和动机。当然了，这个案件的审理是一个刚刚我们说了相当复杂的过程，那么在最终量刑的时候呢，有哪些因素会对于法官的量刑产生影响呢？专家认为，一般来讲，任何一件这个刑事案件都会有这么几点是对最终量刑产生影响的。一个是否有道歉，这个道歉的行为或者道歉信，这个呢从这方面看陈世峰有，而且呢业内人士可以说啊，这封道歉信写的相当的有技术性，而且确实达到了一定的效果，唤起了一部分人的共鸣。第二个会影响到量刑的，比如说这个悔罪的行为，陈世峰呢有，但是就像刚刚小乙说的，到底有多真诚，这个打着折扣。他当庭呢有道歉，有流泪，也请江哥的母亲有原谅了，但最终刚刚我们也说了，母亲是拒绝的。第三，补偿，这个陈世峰没有，他没有任何时候提出过主动的要对于这造成的这个结果进行补偿。第四，也是很重要的，就是感情因素啊，在这个点上呢，这个受害人江哥以及他的母亲毫无疑问是获得了很多同情的。而且根据了解啊，这个在审理过程当中，陪审团很多人在听取案情以及江哥母亲陈述过程当中都曾经潸然泪下。在陪审团制度之下，这个专家说了，争取陪审团成员的情感支持对于量刑是具有着一定的影响的。而这一次也专家有解读到说，为什么这江哥案呢在引发网络这么大的一个讨论，这么大的一个回响，其实有几个层面来看。有一些自媒体因为他们抓准了这网民跟民众的猎奇心态，他们用这些方式去炒作一些文章来写文章。那专家也分析了，其实江哥的案子在这煽动仇恨与法律分析的角度上哦，产生了无数的热文，这也火爆了整个朋友圈。那但也恰恰看到我们自己哦，这复仇跟仇恨非常大，充斥着社会，那法律其实在这个时候也显得就很无能为力了。嗯，对，我们这个案件呢，不管怎么说吧，是引起了非常大的关注的。这个，所以我们在接下来节目当中呢，也会带您持续跟进啊，向您这个及时报告案情的最新的一些进展。那今天呢，我们再稍微换一个话题，说一说电影这个行业的事儿啊。到年底了，贺岁档电影的大混战已经拉开序幕了，揭幕战。就是由冯小刚导演亲自操刀的这个曾经引起过相当大讨论与关注的《芳华》，对阵徐克、袁和平的《奇门遁甲》。当然了，这个
这些业内术语，这咱不懂啊。但是反正就是这个简单来说呢，就是《芳华》这部电影啊，在排片啊不是很占优势这样的情况下，仅仅用了三天，上映了三天的时间，这个累计票房啊就超过3亿了，成绩非常的好，实力。可以说实力碾压奇门遁甲。很多人说这一次预告片给出了几句话，让大家都觉得哎，好像有所共鸣。他们是这样讲的，他们的青春被无情的战火染上了血色，而文工团歌舞不在，他们都已经芳华已逝。一起来看看预告片吧。不想让你们看到他们老去的样子，他们都已经芳华已逝，面目全非。领了军装一定要照张相寄回去，让街坊邻居都知道你当兵了。你到了部队上，没有人敢欺负解放军吧？你老坑着我干嘛呀？我让你听你吹起床号。礼拜天你们宿舍的人一般都去哪儿？我哪儿都不去。林冰冰去哪儿？你自己问她去。其实我这些年一直在等你，我喜欢你。这位，您不害臊了？我替你们害臊！刘波，到，退，是。我需要我们奉献的时刻到了。我们那时候，这一分钟让出发就出发了。打仗前，刘峰给我来信，说他也上前线了。刘峰，明天走的时候叫我，我送你。你们怎么都要走？配不上他，他是最好最好的人。我一定要带他们回去。他也在前线。说到《芳华》这部电影啊，我觉得可能无论是在这个电影里边这几个主人公的这个主要角色的这个人设，到这个故事背景、时代背景，可能不一定是特别了解。但是对于像我们这个大陆的这些，尤其像比我更大的这些这一代人来说呢，是非常熟悉的啊。而且也正是啊，可能有人分析说，因为此前经历过这个撤档风波，所以说这一次《芳华》要上映的这个消息呢是备受关注。其实说到这个贺岁档，我们先说说啊，贺岁档。这个概念到底从哪儿来，什么时候出现的呢？其实就是20年前这个冯小刚导演的冯氏喜剧一手缔造了这么样一个档期啊，这个叫贺岁档。所以可以说啊，有些人就说芳华是重回冯小刚自己所开创的阵地里边去，但是呢这部电影却不同于以往的这个这些冯氏喜剧的贺岁片的这种气质和风格截然不同。文章说呀，说这个冯导呢有8年的青春岁月其实都是在部队文工团里度过的，所以说这部戏呢其实可以说是他对于自己在文工团岁月当中的一种回忆，或者说是一种记忆。有文章说呀，说芳华绝对是属于冯小刚导演心愿清单里边必须要拍的这么样一部电影。他曾经自己说过啊，他说自己对电影的诉求格外的纯粹，他说我没有想去影响现在的人，我就是想拍我们那个时候挺热血的一帮人，挺荣耀的一些人，特别美好的生活。他说我把这个拍完了，我的心结也就解开了。
看到这位方华，这美籍华裔作家他所原创的这个小说，这叫做《严歌苓》。那有人就讲了，你看这冯小刚他用心去导这部电影，他们说这个方华是冯小刚给严歌苓的命题作文。而电影上映后，大家就观察冯小刚还有严歌苓对这文工团的情感，用不一样的表述方式来呈现。任何美的东西都是有一点哀愁的被禁锢，它才更美。啊，其实很简单，你要愣说，它就是我们的青春。领了军装，一定要照张相寄回去，让街坊邻居都知道你当兵了。这部小说应该就是最贴近我自己、最贴近我亲身经历的一部小说，讲了很多个对当年的这些代表，尤其就是这个女主人公何小曼这样的人物的忏悔，还对我们那个年代对青春和很多在青春里发生的这些现象的这种反思，人群集体里的这种对一个弱者的迫害，这种欲望是怎么来的，这是我们人性当中的一个弱点，为什么在这场冰凉的集体里我们会产生这种现象，而由于这样的现象导致了我们整个这四个主题的不同的命运。你们怎么都要走？这才是男主人公是我们那个时代的一个模范英雄式的人物，那个时候就说平凡即伟大，非常细小的帮我们每个人忙，在那个时代就说这样的人就是英雄。我们那个时候是禁锢的，爱是被禁锢的，男女之间的这种触动也是被禁锢的。您不害臊了？由于禁锢而产生的这种美是真的非常非常的美。我喜欢你。他不是一个像我一样的全方位，像余德写小说全方位的从观众每个人从他的对话到他的行迹，然后钻入他的内心，然后再出来，非常的自由。不是的，消费者不是这样的角色，实际是有限制的。他作为主观的消费者，他来进入每个人的心里去分析他们，描写他们的心理活动。所以这样三个女兵呢，各自形成了关照一个人的视角。所以就是这样子的，就把每个人的主观和客观啪啦啦写成一片。实际上是。这个我觉得啊，无论是对于自己青春岁月的致敬，还是对于那个时代的一些反思吧，但是像方华这样的能够直面现实而且有力的影片确实不多了。分享今天一篇文章当中的一句话说呢，这个在这个时代里边啊，真正有社会良知的艺术家啊，真的不应该去只追求票房的成功。所以很多时候我们如果只是关心票房，拿票房去衡量方华这部电影的成功，可能对冯导来说这简直就是一种侮辱的。好，我们这个接下来进入本周的微言博弈。在跟北京人学儿化音，我失败了。但今天接下来这部片呢，待会要好好讨教您啊。这北京人要教我们学英文啊。一些爆款的北京 English 单词 section， 哎，普通上流社会你得注意一些，出门见面你需要这个词儿。Good。然而北京英语的发音是这样的 ：good， good， good。一哥们儿的一天是这样 ：good morning， good bye， good luck， good night。然后这一天就这么 good 下来了。Good， good study， day day up。Section B。普通上流社会工作的时候，最重要的是创意想法 ，idea。然而北京英语的发音是这样的 ：idea，idea，idea。一姐们上班的时候是这样的：我想不出来 ，I have no idea。这想法真惨，再次 bad idea。我也很牛。想法 I have a great idea， 这想法挺牛的，再说 great idea， 然后就可以升职加薪，走向人生巅峰了。嘿、hey， 你的 idea， 不是你的 idea。 Section C。 普通上流社会不上班的时候呢，一般都喜欢听音乐 music。 然而北京英语发音是这样 music music music，
一哥们歇着的时候是这样，来听首小曲儿 ，Listen to the music， 摇滚乐 ，Rock music， 说唱 ，Rap music， 来点朋克 ，Give me some punk music， 然后就可以一觉睡到国庆节了。Wake me up when September ends。要你们爱第二，不行，你这学都学不会。哦、对不起，这个、听着这段啊，我就没就是特舒服，反而仿佛置身北京胡同上流社会一样。接下来呢，我们再说说这个二胎这事儿啊。一般这二胎政策呀、啊，总会引起家里老大的反对。但是啊，有网友就说了，说不到开家长会的时候，老大，你们不知道有二胎是多好啊。哎，除了家长会呢，哎，其实有二胎可能还有很多有意思的时候。你先不要，那。我不敢了，我不敢了，敢给你泡方便面。快吃吧，快吃吧。在家千万不要模仿、啊、以前就知道爸妈这个充电话费能送孩子现在不知道原来哥哥充电话费还能送妹妹好了明天再见吧